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今天双北市政府推出的大众运输1280元吃到饱月票正式上路。据台北市交通局统计，月票已售出约120000张，并于上路的第一天上午11点止，使用人数达约92000使用人次，使用开通率74%。根据联合报报道，台北市交通局运管科长王英竹表示，今天捷运闸门或公车验票机系统已开通上线，统计截至今天上午11点止，民众已购买月票并刷卡开通约92000使用人次。双北吃到饱月票锁定的族群为经常搭乘大众运输通勤族，对于月票启用第一天为上班日，但使用开通率才仅74%。王英竹对此表示，以交通量来讲，周一通常是整个礼拜通勤人数较少的一天，有些人周六日休假后希望周一接着休，才出现购买月票却没启用的情况。他表示，预计周四之后整个礼拜通勤人数会到高峰期。